苏蘑又称松菇、山蛾子、松散蘑等，属真菌类淡紫菌纲伞菌目伞菌科。苏蘑主要生长在海拔700到500米的阴坡或半阴坡的松树林中，是目前唯一不能人工培植的野生菌。除具备一般蘑菇生长的必要条件之外，还必须与松树生长在一起。苏蘑菌肉为白色，菌香浓郁，口感滑嫩，被视为食用菌之王。苏蘑营养丰富，具有较高的药用价值，其中含有的多元醇可治疗糖尿病，多糖类物质能够抗肿瘤，维生素 E 有美颜健肤的功效。此外，苏蘑还含有大量的铜元素，作为人体健康不可缺少的微量元素，铜对于血液、中枢神经和免疫系统的发育和功能都有着非常重要的作用。那么苏蘑适宜和哪些食物进行搭配呢？苏蘑和鸡肉搭配可以帮助消化、驱蛔虫。苏蘑和荸荠搭配能够清热去火、润肠道。苏蘑和山药搭配能够降血糖、抗衰老。苏蘑和胡萝卜搭配能够利尿消炎、防治结石。苏蘑和鸽肉搭配可以养肝明目、降三高。在生活中，苏蘑还有哪些常见的做法呢？苏蘑炖鸡、苏蘑蒸滑鸡、苏蘑炒丝瓜、青椒苏蘑、鸭腿炖苏蘑等等。